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露。今天呢是封国的第四天，对，今天是封国的第四天。然后呢，今天的主题就是我要去超市场买东西。对，家里的东西不是很足够了，所以现在我要去超市场买东西。对，然后呢，现在外面下雨了，看得到吗？我知道，我这里看得到，一清二楚是在下雨啊。看地板湿湿的，看到吗？好吧。现在戴上我们的口罩，出发。请戴好你的口罩。神经病吗你？OK 呢，然后现在我就已经叫 Grad 了啦，我现在只是要等 Grad 来罢了。OK， thank you. Okay. Bye. 真的是太夸张了，不是我讲，因为呢，我去看来去那边，全部鸡蛋被人家买完了，那个菜已经被人家拿一半了。Oh my god！现在你们所看到的这个就是蔬菜区，蔬菜区的菜呢大部分已经给别人已经买走了，我也不知道我要买什么了，但是呢我是想说耶，这样子我就不要买菜了，因为我讨厌吃菜。走着走着就走到了蛋蛋区，我喜欢吃的蛋呢一盒都没有留给我，嗯，我没有蛋吃，OK， 看来肉跟菜类那边呢我已经看了，我也拿了一点肉跟菜，大部分都给人家拿完了啦。现在我要去看 Maggie 面的地方。OK， 从这里看过去，你就可以看到 Maggie 面差不多要给人家扫完了。对，因为现在是差不多3点4点的时间，还比较少人。如果到晚上的话，我再慢一点来的话，就没有面吃了。OK， 你们看到了这个冰厨呢？这个呢就是放肉丸和 hot dog 那些的啦。然后呢，这里更夸张。里面呢大部分的土豆啊和鱼丸啊全部给人家拿完了，而且里面只留下不好吃的，所以我就没有买。我只想讲幸好我比较早来买，不然东西全部被买完了。现在我要来找洗手液，对，要来消毒的洗手液，可是我不懂是哪一个，再给我找一下。现在目前呢我买了这些东西还算 OK， 不多也不少。如果我再慢来的话，晚上的时候我怕应该是没有东西啊，因为我看到已经看到了，大多数吃跟喝的大多数都要完了啊。是的，大多数吃跟喝的东西全部都差不多要被拿完了。如果我再慢来的话就没有了。所以呢，其实我还是蛮幸运的啦，对，还有东西给我买。这边呢，你们可以很明显看到工作人员正在忙着补货。还有呢，我想说大家买食物的时候买刚刚好就好了，把剩下的东西留给别人，这样别人才有东西可以买，才有东西可以吃。OK， 现在我已经买好东西了，在这边我买好了过后，他跟我讲没有袋子哦，然后我还进去里面买了个环保袋，10块钱一个啊，他跟我讲没有袋子，他讲今天没有袋子，还我还要买那个环保袋，10块钱一个，浪费我的钱。但是如果没有环保袋的话，我也拿不到东西回家，我又没有车，我又不会驾车。现在我要叫 Grab， 然后还有刚才我坐 Grab 来的时候不是，然后呢我发现哦，那个 Grab 卡的人没有戴口罩。其实我是觉得啦，不管你是做 Grab 的还是做哪一个职业的啦，我是希望你们都可以戴一下口罩啦，因为现在的病情是蛮严重的。所以呢，刚才那位我做 Grab 的那位呢，他是没有戴口罩驾车的，我还是觉得这样子很不对也很不好，只下如果他有那个疾病啊还是什么传染到给别人的话就不好了。但是我也没有讲他有那个疾病啊，只是说希望能戴口罩就戴口罩，不然别人也是会害怕的。对，然后大家记得要在家，然后不要出去，然后记得出去的话戴口罩，然后要买洗手液洗手，知道吗？然后回到家的时候就赶快洗手，这样子才会干净。
这样子就不会感染上任何个病毒。我们要做好防御措施，防护措施，防御啊，随便啦，防护、防御措施、防务措施、防吴亦凡呐，还有。所以现在我要坐 Grab 回家，很累。今天也买了很大包的东西，买了蛮多啦。幸好我比较早来啦，如果到晚上，我觉得我就没有什么东西可以买了。所以现在幸好我是比较早来，还有东西可以买。所以现在我要坐 Grab 回家啦，到家的时候再跟你们讲，拜。大家记得回来的时候记得要洗手哦，懂吗？ OK， 好啦，我刚刚全部东西都已经弄好了，手也洗了，东西也放冰橱了，全部东西都放好了，然后刚刚也丢了垃圾，全部东西都已经收拾好。所以呢，现在呢，封国的第四天，今天是封国的第四天，然后希望大家记得多多待在家里面，不要就是一直出去。然后呢，记得要洗手，吃饭的时候也要洗手，不管怎样都要洗手，都要消毒，因为现在的病情有点严重了。记得如果要出去，记得要戴口罩，然后不要每天出去是最好啦。可是出去的时候记得要戴口罩，这样子比较好一点，这样以防万一，等下中到那个新型冠状病毒。对，所以希望大家多多待在家里面，不要出去。这个话我已经讲很多次了，但是我还是要提醒你们，对。虽然在家的第四天我已经无聊的半死了，我真的不行了，才第四天，我在家第四天我真的是梦很闷哦，闷到半死，又不能出去哦，我很想去读书耶，我想去学校，可是学校又没有开哦。 OK， 好了，我的影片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分享跟按赞，对，记得打开小铃铛哦，这样我新的影片出了，你们就可以第一时间知道我的影片出了哦。对，记得打开小铃铛。好了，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拜！记得戴口罩，记得消毒，知道吗？拜拜。